啊啊！喂，野蛮人侠客 speaking。哎，这不是普利莫的电话号码吗？啊？喂，是找我合作吗？都 follow 找了我，你们混不下去吧？在干嘛？有空讲电话吗？我左冲右冲上冲下冲，好忙啊！狂牛冲来冲去，搞得我头都晕了。那兄弟，请问到最后狂牛的尾巴是向着什么方向的呢？但看在你们的份上，我就勉为其难的听听你们的合作计划吧。其实我是想邀请你晚上到我们这里来，来一个春节聚会的。如果你没空，那就算了吧。有空有空，那我们晚上见，记得留个位置给我啊。喂，谁啦？我的开台你不知你？是黑兄弟啦，新年期间还开什么台哦？有没有空到我们这里来聚一聚？当然，聚会怎么可以少了我呢？晚上见。请问一千分的剑圣啊，不是血鬼有穿内裤吗？哎，啊，不会是要我飞去马来西亚找你们吧？这次我们的聚会办在台北哦，晚上见。又想要挂我电话吗？不是的，刚才打错给野蛮人，其实我们想要找的是普利莫。廖先生是我，野蛮人是我，普利莫也是我，你要什么？阿球嘞，侠客，你个挂网。我们只想邀请你晚上一起来个新春聚会啊。我正在和干花王踢球，为什么你刚才不直接跟他说球被抢掉了啦？请问现在的普利莫比较生气，还是被吉恩拉裤子的时候比较生气呢？晚上是吗？我和莫提斯一起过来，先等我把这局赢了。廖先生，球啊！你个猪队友！黑兄弟打来了，你再向前一步，我就把你收下。兄弟，什么事？我的猎物都被你吓跑了，猎行模式都被砍了，你还在爬什么背？晚上要不要来我们这里聚会啊？就是因为猎心没了，才要更努力爬分啊！李昂到底是怎么学会隐身的呢？不说了，猎物来了，晚上见。点解呢个时候我要防守而唔系进攻呢？因为 What's up, guys? It's the Archibald here. I go to school by bus. 木桶啊，今晚过嚟聚会冇啊 ？God tips 呢家嘢过晒年先做啦。聚会不会影响到我做 God Tips 的。大家觉得达里尔应不应该出席这次的聚会呢？好啦好啦，今晚见。哎呀，八号走路太慢了啦，看来还是需要奶妈才能成功锻造出40级的机器人啊！气死我了，就差这么一颗螺栓就能召唤出40级的机器人了。你不觉得新春聚会比捡螺栓更重要吗？聚会今晚吗？对呀、啊，就差你一个了。好啊，好啊。期待参与聚会的八号到底能否赶上聚会呢？趁现在天还亮着，我要赶快赶往聚会地点了。现在出发也太早了吧？啊，等我到的时候，天就黑了啦。我是 Stevie， 祝大家新年快乐，万事如意，荒野发大财。我是剑圣，祝大家新的一年新年快乐，数钱数不完，例如属于我。我是侠客，祝大家新年快乐。我是怀特，我是准特，祝各位新年快乐。大家好，我是 Triple M， 祝大家新年快乐，身体健康，做嘢嘅事业蒸蒸日上，读书嘅学业进步，打机嘅越嚟越 pro， 恭喜恭喜。我是宇轩，祝大家新年快乐。嘿兄弟在此，祝各位兄弟在新的一年拥有数不尽的快乐，数不尽的收获，数不尽的钞票，数不尽的笑容，数不尽的幸福，数不尽的喜气，数不尽的财富，数不尽的甜蜜，数不尽的激情，数不尽的活力，数不尽的健康，数不尽的荣耀。哇，还有吗？还有吗？没有没有啊，很多了，这边很多了了。好了，是这样子啊，祝各位兄弟新年快乐啦。好了，新年快乐。哎，完了。还没有啦，刚才兄弟们是否有看到我们发问了六道问题呢？对对对，这六道题目要怎样回答呢？哦，兄弟们只需要用最创意最搞笑的方式来回答以上那六道问题。嗯，这样子的话呢，就有机会被我们选到了，并且赢取大奖的哦。哦，既然是有一个送奖品的环节是吗？对啦对啦，在这里呢，每一道题目我们都选出最创意的一个一个答案。对啦，所以一共会有六个幸运儿被选中的。对啦，有六个好兄弟。
又是好兄弟，好像兄弟在下面又在下面留言，好兄弟，好兄弟啊！但是好兄弟就是好兄弟啊，不要告诉我别的意思，不是什么阿飘的意思啊，是好兄弟在心中的，对啊，就是这样子了。所以这个活动期间在几时？这个活动呢，由现在开始直到31号截止的，就是1月31号，没有错啦。过后我们再会发布一部影片来告诉兄弟们谁得奖了的。那幸运的会得到什么奖品呢？奖品就是上次我们从韩国带回来的黄牛乱斗周边产品啊。我们收这有一段时间了啦。啊，而且这奖品非常丰富的哦。各式各样都有啊。没有错。所以兄弟们还不赶紧在下面以最有趣的方式来回答我们以上的问题啊，这样子就可以赢到大奖哦。没有错啦。所以今天的影片就到此为止了，是不是？那我们就下部影片再见喽。好了，拜拜。啊，新年快乐。对了，最后要讲新年快乐了。咦，完了啦？完了喽，你还想要看啊？对啊，我还想要再看啊。要怎么做呢？这样就要订阅我们黑兄弟的频道了。我们黑兄弟的频道呢，将会在每逢135晚上7点上传新的影片。那我们就下部影片再见，拜拜。